你们在聊什么呀，嗯、季小姐？我们在聊工作。工作。不用这么紧张，我是邀请你们一起开 party。p a r t 什么？一起开 party 啊！我进公司这么久了，我们大家都没有好好聚一聚。我们一起吗？当然了，算是公司团建吧。地点我已经找好了，就在公司附近。那季小姐，你们去吧，我就不去了，我还有一些其他的事情。 花花，哇哇你怎么能不去呢？我们是闺蜜啊，你说好要陪我的。嗯,嗯，那好吧，来吧，我们大家喝一个，干杯。谢小姐，你们今天玩什么呀、啊？我已经让小陈去买卡牌了，等他一会儿回来的。哎，我最近看了个电视剧，特别好看。叫做什么？赖猫的狮子倒影我我也想追，我也想追那个。 试着泛泛不联系，是我们的差。哎，大家都到了。哎，季总监，你要买的卡牌已经买回来了。你怎么这么慢呀？哎，路上太堵了嘛。对了，我把周总也叫上吧。不行，他今天晚上有很重要的会议。是吗？我怎么不知？你怎么了，小池？是不是都是女生，你害羞了？ 我刚刚已经把昂哥叫过来了，他现在在来的路上。你叫他做什么？他除了游泳什么都不会。人多好玩嘛！来吧，小石，开始第一个游戏。好，第一个游戏海盗船。这个游戏都在呢。不要小，昂哥我一听说你们在，我就马上赶过来。我来晚了，来，敬个小小一把。耶！ 小姐，郑总，郑总，今天晚上继续团建啊？好呀，好啊。呃、啊<視>啊，不要告诉花花。啊？为什么？嗯，老周，我们马上团建，你一起去啊。不去了。你身为老板，怎么都会与民同乐一下？你这样团队怎么有凝聚力啊？都有谁去了？外面秘书团都去啊。那好吧，我就勉为其难的去一下吧。 还有个人怎么还没到？谁啊？花花，他可能有事儿吧？你在哪儿？你吃点东西啊。嗯、我回家了。哎、呃，我先走了。周总。你再玩一会儿，大家都在这儿呢。对，多玩一会儿。呃，不了，我家里面还有猫要喂。 拜拜，哎，周总，哎，今天晚上我们继续啊！好呀，今天晚上，季小姐，我我我就不去了。花花，一块儿啊？为什么不去啊？一块儿去啊，多好玩啊！去那那好吧，不行，真的不行，不行不行，你得练一练，学武术，你小代谢快，对不对？老师，哎，你怎么不跟他们喝酒呀？季总监。 为什么我们每天晚上都要团建呢？我是在犒劳你们呀，不开心吗？那为什么有施总的时候没有周总，有周总的时候没有施总呢？来，你过来。小石，太聪明的话会被杀头的。知道。哎，周总，周总老周。嗯。 麻烦让一下，你让我一下。你怎么穿成这样就来了？你怎么来了？啊，就过来随便坐坐。既然大家都在的话，那今天我请大家喝酒。好，好，谢谢周总，谢谢总，敬你一杯，干杯、啊！来，干杯！回来了。 快洗手，准备吃饭吧。回家就能见到你，很好。我们好像是很久没有一起待在家里了。你说，这算不算小别胜新婚了？胡说什么呢？先放开我，我还煮着东西。 快点拿筷子啊！嗯 还傻笑什么呀？准备吃饭了。